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试唱一首经典的山西民歌《人说山西好风光》，这首歌四二拍。今天我们试唱的是 F 调。好，现在我们先来把简谱唱一遍。这首歌是有两段，第二段和第一段节奏型一样，现在我们把第二段再来一遍。好，现在我们把这首歌的歌词跟着音乐来唱一遍。左手一指太行山，右手一指是吕梁，站在那高处往上一杏花村里开杏花，儿女正当好年华，男儿不怕千般苦，女儿能修万种人，有那知情永不老。
痴情。